去麦当劳卖汉堡 ？What？ 啊，那应该会很累的吧？不过可以尽情吃汉堡呀。你好，请给我一个汉堡吧。好的，请稍等。成为麦当劳的职员之后，不可以把客人的汉堡都吃掉，知道了吗？真的吗？这可是我的理想职业之一呢。之一？难道还有其他的吗？比如说呀。哎呀，我的王冠们，真好看。你们就好好待在这里啊。肚子好饿呀，先去吃个饭。拜拜。吃得好饱呀。酷酷警察，我的王冠都不见了。我来帮助你，不要担心。酷酷，原来你想当警察呀。我想要抓坏人。真的是太帅气了。但是好苦恼呀，我还有一个理想职业呢。哦，还有啊，是什么啊？那就是，好不舒服呀，谁可以帮帮我呀？让我来看看，我先来诊疗一下。量一下体温，哇 ，Coco， 原来你的理想职业这么多呀！小林，这三个我都很喜欢，不知道该选哪一个呢？你帮帮我吧。哦，在麦当劳工作的话，你老是把客人的汉堡都吃掉，那个的话，我觉得不行。不会啦，我现在已经知道不能偷吃了，所以我不会偷吃的，会好好做的。这样的话，那还真的挺苦恼的呢。那朋友们，你们觉得我们的 Coco 适合哪种职业呢？不要忘了留言告诉我们哦。一，麦当劳职员；二，警察；三，医生。Coco 都迫不及待了呢。不要忘了订阅和点赞哦，快点订阅，快点点赞，订阅点赞。育儿哭了，黑暗家族又做出了什么样的事情？林可少女可以顺利解决吗？本周五第7集，寻找被封印的魔法笔记本，千万不要错过哦。